台北市第一波85岁以上长者预约疫苗施打成果，86.5%的长辈才预约至，且施打率高达98.04%。市长柯文哲表示，台湾要成为现代化国家，要相信自己的国民。这次的预约制成果是市民的成就和胜利，未来施打年龄往下降，比例会再更高。我们总共在网络预约的31966，31966个人在网络预约打疫苗，来了31370，31370个，98.04%，也就是说有预约的人98.04%都来打疫苗了，这是我们算是台北市民的一个成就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后来算一算，你知道吗？经过预约来打疫苗的长者31370，31370人，然后没有预约的来打疫苗的4908个，我算一算我们有 86.5% 的打疫苗的人是用网络预约来的，而且请注意，他们是85岁以上的市民。所以每次讲说要信任自己的国民，台湾要成为一个现代化国家，你知道吗？最重要的第一个课题就是相信自己的国民，国家的力量在国民全体。那些在电视上，你知道看衰自己国民网络使用能力的那些名嘴，其实他们太低估了整个台北市民的素质，这是个台北市民的成就跟胜利。网络预约有什么好处？第一，你既然一旦预约，你知道保证一定你在那个时间去打疫苗一定有，所以不用抢，不用早些早来，因为已经预约了，上面都有你的号码，一定有。第二点，我们这一次比较精确，你只要上网预约，他就直接跟你讲说几点要来，不像上一次还要在什么医院打电话给你。柯文哲解释网络预约的好处，包括保证在预约好的时间一定打得到，长辈不用提前来等，医疗院所也可以提前做准备，未来可能会增加更多诊所有意愿参与打疫苗活动，场地也能更加便利化。记者温云俊台北报道。